彰化县106年度第一学期中小学校长交接典礼伫日前举行，由彰化县长魏明国主持。魏县长感谢各位校长对教育的付出，也希望校长会当持续为彰化教育努力。受到生育率下降，佮加上公务人员年资制度改革冲击，和各县市教育人员退休的人数明显增加。彰化县伫今年就有8位的校长申请退休。魏县长表示，感谢退休校长将一生奉献教育，也恭喜新就任的校长透过交接典礼，代表教育的薪火相传，一代接一代。彰化县政府尊重校长治理学校，提供更多教育资源以及经费。彰化县政府今天举办新任的 校长交接的典礼，那我们有19个是调任的，那有7个是新校长来就任的。那我们很高兴这些校长都能够获得当地学校的家长会以及教师代表的肯定所以他们很顺利都能够到分发到新的工作岗位上这些校长都是我们彰化县政府派出去当地的一个 CEO， 也就是我们的管理人经理人。那我们很期待这些新任的校长在当地都能够跟当地的乡亲以及家长能够互动得很愉快，那也能够很用心来领导学校，用心来教学。那有些新任的校长代表是我们薪火相传相信这些调任的新任的校长在新的岗位上，他们都能够为学生来负责，为社会为国家来负责，把教育办好。这届校长遴选结果，总计有各中校长2位留任，各小校长3位留任，19位调任，7位新任。接任校长任期为106年8月7日到110年7月31日。新彰化新闻白明林彰化采访报道。